喂，笑什么？你知道这样做半套，有可能增肌效果会比全行程更好吗？根据2021年一项研究显示，拉长段半行程的做法，增肌效果甚至会超过全范围全行程。或许可以解释为什么看到健身房很多巨巨都没有把行程推完。但有些研究也表明，全范围全行程对整体肌力发展是更有帮助。想要同时获得他们的好处，建议选择一个1到3下可以完成全行程，后面会逐渐做不动的重量，直到你连一半都推不完，我们就结束。这样同时可以兼顾全范围、强度以及拉长段负重的优势。如果这对你有帮助，帮我分享给更多人。OK， 我是 Max， 下次见。